个也够。够的，对，我们有的要多一个星可以对，来了。够的，够的，完全够的，丢进来吧。合法的。他加入了，他自己加入了。啦，太新鲜了，太新鲜了。是公的没。哎呦，你们两个怎么打架起来了？不要！做不到。来，给个镜头，拜拜。尺寸差了一点点，大概可能2个毫米还是1个毫米啊！拜拜，拜拜。阳光明媚，现在我们捞我们的球，看吧，它有没有东西上来呢？老铁双击666，上来了！耶！哇，2只，两个，又有2个，太牛逼了，太牛逼了，太牛逼了！质量手气不错，哇，尺寸真是够的。我们先看看这只。啊，超了都！好了，来进水桶吧。再来这只，我估计这只也超了。这是应该。耶！老牛逼了，这是应该是。哎，他少一只钳子呀，发现少了一只钳子，估计打架了。因为经常这里面有2个黄钳的，就容易少夹子。啊。它的钳子在那个鸡腿上挂着。没有，鸡腿上没有吧？这个超多了，这超了1厘米。啊，好大一只！来进去吧。哎呦，我这去！这样走着。开往最后一个浮标。哎呦，小耙子！哇，快点，抓住它！标着跑了！哇，又有螃蟹，又有虾爬子！我操，这可牛逼了，这个东西！抓了一只太牛逼了！好大的皮皮虾！啊，对，小太多了，太多了。好了，这个我们也放生了，因为尺寸不够。拜拜。我刚才用手抓了一下，它身上全是渣的东西。不要挣扎，我们来救你了。好了，出来了。哇，来一个特写，看。看看我们今天的主角，徐亮和某某，还有我们今天的收获。云真的是太漂亮了。差不多了。海上火锅。